妈，你咋子？过几天你妹妹家都浙江回来了嘛，我把个屋头这些饭也上，这些铺盖那清出来那洗干净，洗干净再在百货街上去谈两张棉絮回来嘛。不是进都回来还没得盖的的。你得洗你得洗啊！我知道你前几才洗过的嘛。不晓得是不冬天没晒到太阳嘛？咋子？你看这洗干净的衣服闻起啊，胖臭的啊，好大一个味道哦。确实好臭。妈，你我洗衣机买成这么多年了，那洗过没有？洗衣机还要洗啊？是哪个说的？我天天洗衣服不是洗到的吗？洗衣机呢也是要洗的，你不晓得，洗衣机不洗的话那烦得很。我带你下去看一下嘛。洗衣机的话也是要定期清洗的，不然洗不干净不说哈，还会有味道。最主要的话，它会有些菌菌满满附着在衣服上面。像家里面有小孩的哈，更加要注重洗衣机的清洁问题。妈，快过来嘛，给你看啥子？给你开下眼，都洗衣机到底有好烦。看一看，最主要是看那个，你看那表面很干净哈，最主要是看这个里面。你看，你烦不烦？哇，我的老天，这饭的全部就积水在锅头来了。对呀，所以说，我以为在衣上头。衣上过去，它甩出来之后，它就附着在这个衣服上面。你闻一下嘛，那臭不臭嘛？哇，闻一下是吗？天天洗的嘛，天天洗出来就是这样子的。哦，那些饭你拿去积水到那个头往进去了。对。那头壳捞出来。这就是我们农村用了4、5年的洗衣机没有洗的。妈，你看，除了这个那个饭。你看这个里面，这里面烦不烦？哇，这里面都那么烦啊！我咋个办哟？我还拆开来洗啊？都不需要拆开的，这个清洗的话它也很简单的。今天的话，我们就来用到海清代言的水卫士大品牌洗衣机清洁剂，它是专门针对于洗衣机清洁的，除螨除菌，能够达到3个9的获氧去污，能够深入到夹层清洁，没有磷的话用起来也更加放心。像我们这个洗衣机哈，用了这么多年了，至少要3包以上才洗得干净。你用你那个啊，真的洗得干净啊？妈，洗不洗得干净，这个是要用实力来说话的。现在再倒入这个80度以上的这个水，妈啊，快来看一下这洗衣机有好烦，你现在就看得出来了。哇呀，我的天嘞，咋个这么多桶的哦？哎，这泡沫都丰富的嘎。对呀，现在这个它浮出来之后，就丢一件这个不要的这个衣服进去，要把它扛到起，把这个水尾太脏了，慢慢洗出来，感觉这个汤汤水水更恶心。我跟你说，我的天。这买铺盖还是弹棉花的，搁起在热火。今天弹好重的嘛？弹个8斤的嘛，8斤这个1张嘛，就干1张就可以了哈。这条路漫漫又这个铺盖弹过了，现在回去看那个洗衣机洗得如何了哈？洗干净没有？妈给你看一下。哎呀，天这个水好烦哟！这个变成污水了嘎。哇，你看这个变这个体型都已经变污了。我有很多姐妹哈，都跟我妈的想法是一样的，洗衣机应该还是挺干净的，因为每天都在用。我们就看哈，今天洗出来的污水到底有好烦？这个键一按。妈，你看，我就是嘛。哇，哎呀，天哪，一大坨，你看啊，这种。我就是觉得长起秋这个样子的嘎，好烦的舒服嘎。我觉得呀，天天都在洗衣机嘛。这个洗衣机比里边那个洗衣都还烦。哇，头洗渣渣，你看，好多渣渣嘛，你看。从洗衣机里面排出的水，你们已经看到了吧？那个的话都可以叫做污水了。现在我们来看下洗衣机这个里面的，哇，你看咔咔个个洗得干干净净的，最主要的话还能够闻到一个淡淡的香味。妈，洗没洗干净要看这个才明显。你看，洗得好干净的嘛。你看，第一对比是不是就特别明显？而且它的里面那些渣渣呀，还有一些泥巴呀，都洗出来。你如果你要定期清洗，不是说我这次洗完之后你就不管了，你隔个3、4个月啊，你丢个3包进去，你倒点热水等它搅一下，那洗一下嘎。对呀，那个就可以了噻。要得。啊，这样你洗上你就不会有味道了。平时的话，如果叫人上门拆开这种洗衣机来清洗的话，至少要好几百块钱嘛。但是这款水卫士清洁剂的话，9块9到手3包，29块9到手12包，就真的很划算。而且的话，你买个12包可以用很久。现在年底了嘛，卫生大扫除，我真心的建议姐妹们哈，一定要把洗衣机弄来洗一下。我觉得哈，除了厕所，家里面那个洗衣机就是最脏的。刚刚那个污水你们看到了噻，而且洗衣机清洗干净之后哈，洗出来衣服它也不会有异味。特别是家里面有小孩的姐妹们哈，一定要重视起来。